去年12月22日的视频里，我和各位小伙伴分享了我对越南南北高铁项目的分析。12月17日，越南官方高调发布了一张照片，德国西门子公司与越南最大民企 Vingroup 集团签署了高铁世纪合作方案。越南首富范日旺和德国西门子交通集团 CEO 迈克尔·彼得紧紧握手，宣布将投资670亿美元建设越南南北高铁项目。早在2006年，越南就提出了雄心勃勃的南北高铁构想。可问题是，这个项目总投资预估高达670亿美元，而当时越南全年的财政收入只有167亿美元，这个项目无奈之下只能夭折。如今，经过近20年的筹划，越南人的高铁梦想终于看似要实现了。随后，越南全国所有通讯社集体播发了这条新闻，通稿几乎就差把国家崛起这4个字直接写在封面上。那一刻，越南上下举国振奋，越南交通部长更是迫不及待地在国会宣布，高铁即将贯通全国，这将是越南工业发展的里程碑。越南人的兴奋不只是马上要拥有高铁了，更重要的是，德国技术正式击败中国标准，在他们看来，这是以夷制华策略的完美成功。事实证明，不靠中国，越南也可以完成工业崛起。可谁也没想到，就在全国陷入狂欢的时候，12月25日，越南首富范日旺突然变卦了。他居然不顾股价跌停，在1天之内财富蒸发19亿美元，也要紧急宣布撤回对南北高铁项目的投资。从狂欢到崩盘，只用了短短8天，越南还没从狂喜中醒过神来，就直接坠入了冰窟。为什么范日旺和 Vingroup 集团会突然翻脸？其实原因很简单，一句话就能概括：越南政府想要空手套白狼。Vingroup 虽然是越南最大的民企，但这些年激进扩张，负债率本就不低，让他们直接承担670亿美元，根本拿不出这笔钱。于是他们找到了越南财政部和央行，提出了一个20+80的方案。Vingroup 出20%的自有资金，剩下80%，也就是536亿美元，由财政部担保，再由越南央行提供35年零息贷款。可没想到，这个方案被财政部和央行联合否决，理由很明确，越南政府不能接受利润私有化、风险国有化这种不合理要求。越南央行甚至公开警告，此举将引发系统性金融风险，国家信用不能为企业投资买单。财政部也表态，高铁虽是国家战略工程，但绝不会以国家信用兜底企业投资，必须自负盈亏。Vingroup 回去一算账，问题就来了。高铁建成后，预计年收入56亿美元，但每年运营成本就要40亿美元。20%的自有资金，也就是134亿美元，他们拿得出来。关键是剩下那536亿美元，如果政府愿意提供35年零息贷款，每年只需还15.3亿美元，基本还能勉强平衡。可现在政府不担保，央行不给零息贷款，那麻烦就大了。越南央行政策利率维持在4.5%到5.0%，大型基建优惠贷款最低也要4.0%。按4.0%利率，536亿美元，贷35年，等额本息每年含28.72亿美元，总利息469.2亿美元。等额本金首年还36.47亿美元，末年还15.65亿美元，总利息376.09亿美元。不管选哪种，都是长期沉重的负担。平均下来，每年接近30亿美元的还款，其中10多亿是利息，谁受得了？还没算设备折旧、更新成本，
也没算建设过程中可能追加投资的风险。结果就是政府不出钱，让民企扛全部风险，但高铁带来的社会红利却和民企毫无关系。你说这是不是一笔必死的买卖？所以泛日望宁可承受短期股价暴跌，甚至声誉受损，也要避免掉进投得越多亏得越大的无底洞。短短8天，号称越南世纪工程、国家崛起希望的南北高铁，就这样在一地鸡毛中落幕。怎么会这样？今天这期视频我就来扒一扒越南基建的黑历史。其实不光是高铁，越南当初在修建第一条轻轨和第一条地铁的时候，同样也是一地鸡毛。越南的第一条轻轨是河内吉林和东线，这条线由中国企业中铁六局负责承建施工。项目于2011年10月正式开工，2021年11月投入运营，全长只有13公里。看到这儿，你一定会非常吃惊，长度仅为13公里的轻轨线路，在基建狂魔手里，居然要修整整10年，这是什么情况？当你了解了背后的内情之后，你就会发现，落后真的不是没有道理的。其实不光是高铁，越南当初在修建第一条轻轨和第一条地铁的时候，同样也是一地鸡毛。越南的第一条轻轨是河内吉林和东线，这条线由中国企业中铁六局负责承建施工。项目于2011年10月正式开工，2021年11月投入运营，全长只有13公里。看到这儿，你一定会非常吃惊，长度仅为13公里的轻轨线路，在基建狂魔手里，居然要修整整10年，这是什么情况？当你了解了背后的内情之后，你就会发现，落后真的不是没有道理的。其实，我们一开始拿到这个项目的时候，也是信心满满。毕竟中铁六局经验丰富，就这点距离，别说13公里，130公里都不在话下。2011年10月，我们正式开工了，可没想到，一上来就遇到了巨大的困难。中铁六局把大型机械、各种设备、大车小车从国内拉到现场后，才发现越南河内政府居然连地都没征好，前前后后足足等了4年，土地才算征收齐全。地征完了，那现在总该能开工了吧？还不行，你干工程的不得办证吗？土地、交通、卫生、环保、消防、公安、劳动，还要协调当地的乡房，方方面面问题一大堆，隔三差五就有人来找你麻烦。于是我们就去找越南政府，毕竟我们不是来搞房地产、卖房子赚钱的，我们是来修轻轨、改善河内交通的，这可是政府立项的民生工程啊，能不能给我们开点绿灯？结果越南政府两手一摊，说这事我们不管，你们按规矩办。于是光是这些手续，我们就没少跑断腿。好不容易所有事情都解决了，一切看似妥当了，轻轨总该开始修了吧？不好意思，2014年越南开始在南海搞事情了。2014年5月2日，中国企业所属的981钻井平台在中国西沙群岛毗连区开展钻探活动，用于勘探油气资源。但越南方面随即出动，包括武装船只在内的大批船只非法强力干扰中方作业，冲撞在现场执行护航和安全保卫任务的中国政府公务船，同时还向该海域派出蛙人等水下特工，大量布放渔网、漂浮物等障碍物。截至6月7日17时，越方现场船只最多时达到63艘，冲闯中方警戒区，并冲撞中方公务船，累计1416艘次。同一时间，越南国内还发生了针对中资及台资企业的大规模打砸抢烧行为，造成2名中国公民死亡，以及数十亿越南盾的经济损失。
2014年11月26日，在中国南海西沙群岛海域又发生了中越公务船与渔船碰撞事件。这一系列事件在越南媒体的渲染下，很快在国内掀起了一波反华浪潮。不仅大量中资企业受到冲击，就连中铁六局正在修建的这条轻轨也没能幸免。越南方面可不管你是不是来帮他们修轻轨，也不管这条轻轨修好之后能给河内交通带来多大便利，能给整个越南社会带来多少综合效益。他们只认一点，你是中资企业，于是就不断来找茬，用各种方式阻挠施工。即便在这样的不利环境下，2018年我们还是把这条轻轨修完了。那问题来了，既然2018年就完工了，为什么要等到2021年才交付投入运营呢？原因很简单，活干完了，甲方不给结账，越南政府一直拖着不付钱，也不组织验收。中铁六局不仅没收到工程款，还被迫垫付了1亿美元的费用。钱不到位，那我们自然不可能交付，就这么东拉西扯，一拖就是3年。直到2021年11月6日，这条轻轨才终于正式完工，投入使用。10年，整整10年，就为了这么一段13公里的轻轨，这要是在国内，不知道已经修了多少条。可以说，中铁六局真是心力憔悴，也算是彻底明白了，为什么这么多年，越南居然一条轻轨都没有。落后真的不是没有原因的。所以到了2012年，也就是轻轨项目开工1年后，越南打算再修第1条地铁。虽然才过去1年，但我们已经吃够了亏，这次是说什么也不再投标了。于是这件好事就落到了日本人头上。当时日本人还挺高兴，因为他们正为1年前在轻轨项目上输给我们耿耿于怀。这一次终于拿下地铁项目，以为是凭实力赢回来的，结果很快就傻眼了，因为他们遇到的情况和中铁六局一模一样。最初越南方面计划投资时期4万亿越南盾，5年内完工，可由于规划问题、办证问题以及极其复杂的施工条件，一拖再拖，直接拖到了5年之后。与此同时，通货膨胀、预算上升，各种因素叠加，成本飙升到了28万亿越南盾。当初只批了17万亿，现在却要花28万亿，怎么办？那只能重新提交国会，开会讨论，重新报批。结果这一开会就开成了遥遥无期。眼看没钱了，地铁项目要停工，胡志明市只好自掏腰包，凑出3万亿越南盾，先支付给承包商和工人。随后他们又找到日本承包商，给人家画大饼，你们先垫资修，等国会的钱一批下来，立刻给你们转账。胡志明市还承诺，只要1号线修得好，2号线的项目也给你们。结果日本人还真信了，回去继续垫资修地铁。然后就出现了这一幕，天长地久有时尽，此店绵绵无绝期。日本企业垫的钱越来越多，越南方面却是越拖越久。最后就连当时的日本驻越南大使梅田邦夫以及日本外务副大臣阿部俊子都先后向越南政府催债。请问大使先生，您找我有什么事？还钱，赶快还钱。听起来是不是特别魔幻？虽然越南政府后来支付了一部分款项，但紧接着疫情爆发，他们又有了继续拖欠的新理由。到了2023年，地铁承包商之一的日本日立公司实在忍无可忍，向仲裁机构提起仲裁，理由是工程长期延期，导致成本大幅增加。日立向胡志明市索赔240亿日元，约合11.3亿元人民币。越南方面拒不承认，双方再次陷入长期拉锯。直到2024年12月22日，胡
胡志明市地铁1号线才终于正式投入运营，这也是越南的第一条地铁线路。一条轻轨修10年，一条地铁修12年，你说这样的国家还怎么配得上修高铁？很多朋友可能会好奇，既然如此，越南为什么要去找德国西门子来修高铁呢？现在你明白了吧？因为中国和日本都已经吃过教训了，人家不愿意再干了。你越南缺乏工业基础、资金和技术，却又想占尽便宜，不愿承担风险，整天想着空手套白狼，这么贪心，谁还愿意接你的工程？所以这一次，德国人只提供技术支持，真正下场投资的是越南本地民企。原以为这样就能规避很多问题，结果没想到越南政府最后还是老毛病发作了。虽然高铁是国家战略工程，但绝不以国家信用兜底企业投资，企业必须自负盈亏。于是民企宁可股价跌停，首富宁可亏掉19亿美元，也不愿意再接这个烂摊子。从狂欢到崩盘，越南所谓国家崛起的梦想，只用了8天时间就彻底化为泡影。在越南官方前期大张旗鼓的宣传之下，这件事瞬间成了全世界的一个大笑话。